切和小粉丝打招呼，台湾女子射箭好手谭雅婷、雷千莹、彭家茂在替中华队添胜绩，不为台风来袭影响，反曲弓团赛击退俄罗斯，取得金牌战门票。风的大小其实对射箭的影响因素算是最重要的，所以我们在这个部分都会是做一些收集跟准备。 射箭团体赛遇上天鸽台风来捣乱，原本就风大的林口早上更刮起8级阵风，决赛场地挡箭板被吹垮，练习棚也整个倒塌，现场工作人员紧急动员，要赶在23日前全面修复。虽然场地受损，但赛前准备充足，大大降低天候干扰。只要有遇到风，其实大家都有一个默契，就是说自己会去抓风的间隙啊，然后调整一下自己的节奏，或者是跟队友互相沟通，然后要怎么样调整我们自己能够让箭维持在一定的范围里面。台湾3名女将默契十足，赛前模拟强风练习，无惧风势，顺利晋级4强。雷千莹24号争取反曲弓个人铜牌，战友谭雅婷则面临金牌战，有信心可以夺下金牌这样。 对，所以我觉得不管对到谁，我们都不会害怕。对，就是站上场，然后享受比赛当下。谭雅婷24日决战遇上南韩名将江彩荣，凭丰富经验和主场优势，有望替中华队再添一金。3立新闻王成伟、张怀慈综合报道。